我整个大黑棒好了。在四川盆地西北部有一个地方，给川渝40度高温一剑封喉。这里是我国唯一的羌族自治县，静卧于龙门山脉与岷山褶皱之间，地处神秘的北纬30度线上。而盘踞在此天地奇境的九黄山，正邀人共赴一场冰火交织的逍遥旅行。你干嘛用我们呢？冰是盛夏里的叛逆。当川渝盆地蒸腾于40度热浪，九黄山却以0度冰瀑劈开眼罩。这是夏日的倒行逆施，触手可及的东境，水雾国家雪蟹飞溅，阳光穿刺，瞬间幻化红泥。如果像我一样躺在上面，两眼血脉游走，高温与冰雪的反差真的很像童话。我是坠入人间的星河，暮色四合，奇幻林骤然苏醒，无数只萤火虫衔来星河，装点着羌山的夜色。古老民族的灵魂与萤火共舞啊，孩童肆意的探索，恋人也开始著作。当城市的空调机嗡嗡作响，九黄山里上演着一场针对酷暑的华丽复仇。在四川西北的一个角落里，有一座人间佛国。来这里需要注意提前预约，保持安静，因为这里毕竟不是景区，而是学府。这便是色达五明佛学院。蓝白的天空下种满了红色的房，密密麻麻蔓延至山顶。走过一间房，里面住的是信仰。爬升一段路，耳朵里除了呼吸的急促声，便是空气中流动的经文和反唱。限定1小时的参观时间，不足够来一场洗礼，却可以是对内心的寻觅。当内心遇见内心，便开启了人生旅程。去转山、转水、转佛塔，色达之后再无色达。我是发自内心的喜欢这里，万里长江第一古镇李庄，宏大千川，李庄欢迎。一份赶腰的电文，把这里刻进了文化史。百壑祥云窗前，古意斑驳，旧房檐上阳光滑落，古老的街巷诉说着曾经的漂泊。古镇的风里带着发酵的香，踏石桥，穿幽巷，一路寻觅，那是李庄的酒香。当然还有这一口肉香，李庄的白肉沾了烟火气。消食的操场，那是回不去的校园记忆。来到不远处的水街，是因为林徽因的4月天和他居住过的月亮田，灵性且带着诗韵的拔地而起。茶楼酒肆枕河而建，在华灯初上，这文化古镇转眼成了江南水乡。李庄围在了心坎上。这就是在网上被人搬来搬去的乐山大佛。据说大佛不能拜，所以我只能来灵云寺点3炷香，看着烛火悠悠，仿佛在倾听点灯人的心事。集天下佛像之大，两耳由一目为之。原来大佛的耳朵是木质的。在佛的脚下开始放缓脚步。11月的凌云山依旧绿意盎然，三江水面吹来的风也还是很暖。千年前人们想减煞水势，永正波涛，才有了这尊大佛在凌云山中坐看朝朝。但他已不再孤单，他身后的东方佛都崖刻谈不上精美，但这灵音千佛洞中百窟也算是以量取胜。大佛威临崖刻，趁自己还未化作一粒尘土，乐山乐水，乐着眼前的风景，抵达心境。